家好，那么在这节课咱们就需要把之前所讲过的那些机器学习算法应用在一些非常实际的场景中了。然后呢，咱们就要看一看就是说一个比较实际的问题，咱们如何用机器学习的这些算法去给它解决掉。那么大家现在看到我这个屏幕就是说我现在手里拿到了一批数据。然后呢，咱们先来唠一唠咱们这个第一个实际项目的一个大背景就是说咱们都看过那个泰坦尼克号的电影是吧？一个很感人也是一个很悲惨的故事。然后呢，咱们故事的大背景就是基于这个泰坦尼克号。然后呢，有这么一个事儿就是说泰坦尼克号它不是出事故了是吧？然后呢，咱们现在手里拿到了一票的数据，这些数据就是说泰坦尼克号上现在有很多的乘客是吧？这些乘客呢，他的一些信息都被我提取出来了。然后呢，咱们要看一看，就是说当真正发生了这个事故的情况下，我利用这些信息，能不能说做一个预测，是吧？我们看一下，就是说基于我现在手里有的这批数据我要去做一个分类的任务就是说这个人他是能被获救还是不能被获救呢？通过我现在这个数据的信息。那么首先咱们就先来看一下我手里有的这一票数据，它都有一些什么样的信息呢？那么首先咱们就先来一列一列的看这一列咱们就可以把它先当成是一个特征。然后呢，首先咱们看的第一个特征就是这个 passenger ID 这个东西也不能说是特征了，就是说它首先把咱们的数据给标了一个号是吧？从一开始标，咱们看看咱们的数据一共有多少个。其实呢，咱们这个数据样本并不是很大，一共有891个就是说最后 ID 是标到了891是吧？所以说呢，咱们一共有891个样本数据。然后呢，每一个样本数据后面都有一系列的信息。我们首先来看第二个列第二列就是说它相当于给咱们了一个 label就是说这个人是否被获救0代表了他没被获救，1代表他被获救了。这一列就是相当于给定了咱们一个 label 是吧？给定了咱们这个标签。咱们既然要完成这个分类任务，咱们要训练分类器，咱们是不是得有给定的这个标签是吧？就是说这一列代表着咱们他是否被获救了0代表没获救，1代表获救了。然后呢，从这一列之后后面这些列就是咱们所要应用的这些特征了。我先给大家解释一下子咱们这些数据里都包含着哪些量的信息点。我们看到这个第一个特征叫做 P class 这个 P class 它的意思就是说，哎呀，现在你们这些乘客他们坐船的时候，是不是说你要坐船买船票，你要买1等舱、2等舱、3等舱，还是散席还是什么，是吧？就是说可能有这么一个现象，咱们从咱们实际角度来出发，就是说一旦这个船出事了，什么样的人能被率先救起来呢？什么样的人就是说现在可能救生艇不够用了，咱们只能让一半人上去，什么人最有可能上去一种可能但是这么说可能就是大家心里听着不太舒服但是也是比较可能的一个现象在当时那个年代是吧？当时那个年代什么样？有钱的人称为贵族，穷的人就是很被大家瞧不起是吧？那么我们就可以通过这个 P class 看他是1等舱呢还是3等舱呢是吧？如果说坐1等舱，那么他可能是一个贵族，是一个有钱人，那么这种人呢可能会率先被他救起来，他得救的几率就会比较大是吧？咱们可以通过 P class 这个特征进行一个分类的任务是吧？所以说这个 P class 这个量对于咱们最终结果可能会有一些影响，这个 P class 就是这么个意思。然后呢，后面有一个名字，一个 name 是吧？这个名字可能看起来没什么太大意思是吧？你叫这个名字，我叫那个名字，名字之间谁被获救，谁不被获救，有一个统一的衡量标准吗？好像没有是吧？但是呢，如果说咱们想玩点玄的从玄学的角度来出发是吧？咱们可能认为名字有长短之分，那是不是名字长的代表他运气好呢？名字短的代表他运气不好呢？可能有这个东西这个东西比较玄是吧？咱们先放这不说。然后下面就是这个性别。对于性别来说咱们先考虑一下，就是说，哎呀，咱们看电影的时候，当时我看那个泰坦尼克号3D 版的时候很有意思是吧？在电影院最后看完了有几个男的非常有意思，看完了高喊一声让妇女和儿童先走。那么是不是实际情况中也可能出现这样一种情况是吧？咱们男的一般都是说保持一种大无畏的精神我不下地狱谁下地狱，保护好我的老婆和孩子。所以说可能说就是说女人更容易可能被获救是吧？而男人呢
反而被留在了这个泰坦尼克号啊，随船一起沉到了海底。那么就是说啊，这个性别虽然说它性别只有两种，但是呢，这两种性别啊可能会产生很大的影响。那么下一个变量就是说，每一个乘客啊坐船的时候都登记了他的年龄，是吧？他的年龄呢有大有小，哎，小到几岁，大到几十岁，七八十的也有，三四岁的也有，是吧？孩子和老人都有。那么这个年龄能不能决定你这个人是否被获救呢？哎，我觉得还是有可能的，是吧？就是说呢，哎，如果说你年龄比较大了，你行动力比较慢，是吧？那你能跑得动吗？你往上争啊，往上抢啊，抢不过年轻人。所以说呢，哎，可能是年龄小的啊，就不是说年龄小，年龄二三十岁的可能更有机会获生啊，七八十岁的老人获生的几率更小一些，是吧？哎，咱们现在在做一件什么事儿？咱们现在啊在做从数据层面啊去分析，是吧？咱们要去分析一下咱们这个数据层面哪些信息是可能有用的，哪些信息是没用的，是吧？咱们要把有用的信息做成一个特征，把没用的信息啊给它去掉，是吧？咱们相当于现在做一件什么事儿啊？咱们在做这个特征工程这个事儿，是吧？也就是说呢，一个比较实际的数据挖掘，哎，或者是一些其他项目来了，那么咱们第一步要做什么？咱们第一步啊，就是说深入到数据的本身，看一下这个数据啊包含了什么样的信息，然后呢，从这些信息当中啊提取咱们认为最有价值的信息出来。然后啊，这个 sleeping 什么意思啊？哎，就是这个 SIBSP 啊，它是两个单词的合写。这个这个特征啊，它的意思就是说，你这个人儿，你这个乘客啊，你有多少个兄弟姐妹一起来跟我坐这个船了啊？或者说你有多少个兄弟姐妹，加上你的丈夫啊，或者你的妻子啊，是吧？就是说在你这个同龄人的岁数里，你有多少个亲人，是吧？哎，这就是这个特征。比如说这个一呢，就代表着，哎，你可能有一个兄弟姐妹，或者说你带着你的丈夫，或者说你带着你的妻子来了，哎，这个东西啊，就代表着你的兄弟姐妹啊，加上你的丈夫或者妻子，一共有多少个，是吧？可以看啊，就是说，哎，普遍来说呀，大部分还都是有的，是吧？有的有一，有的有二，有的还是零。然后呢，这个 PARC 是什么意思啊？哎，咱们来接着说一下上个特征。上个特征代表什么意思啊？就是说，哎呀，如果说你这个人儿要能被获救了，啊，是不是有一种情况下来说，就是说，可能你的兄弟姐妹越多，哎，你获救的几率越大，是吧？自己人咱们肯定是先帮自己人的，你兄弟姐妹多了，哎，一起的，可能咱们互相帮助，都有可能被获救，是吧？咱们兄弟姐妹少的，那你就有点孤立无援的意思了。然后呢，这个 PARC 是什么意思啊？这个 PARC 是啊，代表着 parent and child 啊，就是说你老人和孩子，哎，你对于你这个人来说啊，你老人加孩子一共有几个，是吧？那么这个特征啊有什么用啊？一个普遍现象来说啊，就是说老人和孩子啊都是需要被照顾的对象，是吧？从咱们特征的角度来说呀，就是说如果说你的老人和孩子啊个数比较多，那是不是说明你要顾及的量比较大呀？一旦来说你要顾及的东西很多，对于你自己来逃生，是不是产生了一些影响啊？就是说，哎，你孩子和老人太多了，你可能自己逃生也不是很容易，哎，可能大概有这个意思。咱们现在啊，只是从我的角度，咱们从一个就是说一眼看数据的角度去分析，是吧？每个特征可能有什么用，但是呢，实际用不用啊，咱们一会儿再说，是吧？不一定说咱们每个特征都会用上的，咱们先来分析一下哪些啊是可以用的。然后呢，这个 ticket 啊，就是说咱们这个票的编号是吧？这个票的编号啊，有什么用？我暂时还没想到啊。就是说，如果说你要想接着从玄学的角度来说，哎，可能你这个编号代表你比较幸，那个编号代表你比较点儿背，咱们也可以用这个编号的事儿。但是啊，我觉得来说，就是说一个票的编号啊，没什么实际的价值，是吧？也不符合咱们一个正常逻辑这个东西。然后这个 fare 啊，就是说我们的一个票价是吧？哎，票价就是说，如果说啊你买的票比较贵，但是不是说代表你是一个贵族，你是一个 VIP 呀，是吧？那么你这个 VIP 备不住，人家会给你发个牌儿，发个什么东西是吧？那么人家啊就有可能优先来救你。那么这个东西啊也有可能哎是咱们一个获救衡量的标准。然后后面呢，这个 cabin 啊，就是说你现在住哪儿的一个编号是吧？但是啊，比如说你住在 C85号舱、C123舱或者是 E46舱，这个关于 C 和 E 啊，这个东西不太明确是吧？你说 C 在哪儿，E 在哪儿？这个85和123，谁能获救？这个东西不是很好说，是吧？而且还有个什么现象？咱们来看这个数据啊，这个数据有很多的缺失值，是吧？只有部分的地方有值，大部分地方都没有值。所以说呢，对于这样的数据来说啊，一方面它缺失很多值，
另一方面呢，它的表达意义啊，我根本不知道它表达什么意义，是吧？因为我没在船上，我现在也无法得知在船上谁离甲板比较近啊，谁在船底，是吧？这些东西啊无法得知，所以说呢，对这个特征来说呀，可能它就要被咱们舍弃了，因为咱们并不知道这行的数据啊，确切代表一个什么样的实实在在的意义。然后呢，这个bug 呀，就是说，咱们这个泰坦尼克号啊，它就是开，可能像咱们公交车似的啊，有几个站之分是吧？你不同的乘客呢，可能是在不同的站你上来的。然后呢，我们这里要看有 S 有 C 有 Q，这个具体的含义啊，咱们可能说它是哪个站点咱们不知道，咱们就知道有 S 站点有 C 站点有 Q 站点是吧？你不同的人呢，可能是在不同的站点上来的。那么在不同的站点上来呀，哎呀，可能就是说你是不是在这站上的比较点姓，那站上的就比较点背呢？但是这个东西啊也比较悬，是吧？咱们最终用不用，咱们一会儿再说。现在啊，就是从咱们数据源的本身给大家分析了一下，咱们现在有的这个数据啊，都能提取出来大概一些什么样的特